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甜甜圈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桃子小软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脚丫软糖。看红色是什么？曲奇蛋。里边有一个小糖果。还有一个小贴画。还有一个小哨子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奶酪棒。汉堡糖。今天我们来吃糯米纸杯，先吃一个红色。